美國眾議院軍委會通過2027國防授權法案，當中就包含一條台灣安全合作倡議，提供相關10億美金的資金協助台灣自我防衛。法案當中也有關心台美之間的通信韌性。另外，美國要賣台灣140億美金的武器，這條敢會有變動？美國總統 Trump 敢會甲賴清德總統來通電話呢？ Trump 今仔日早起上新的回應是講，當咧考慮。美國總統川普5月佇傳習會登來中途，第一擺講，針對140億美金的對台軍售，拍算甲總統賴清德通會。雖然中國嚴正表達反對，台灣時間7日空軍1號以一萬步將會公示。對可能性真的傳來通會，賴總統之前表示過，台灣國防力量加對美軍事採購是維護台灣安全、台海和平穩定的必要手段。有機會也要送張忠謀的自傳，讓川普本人要讓美方理解台灣產業發展的真實歷程，不是外界所講偷走美國晶片的勝利。那主要是因為川普總統希望台灣的半導體產業到美國去投資嘛。對。也希望台灣能夠幫助美國成為人工智慧的世界中心，讓美國能夠再工業化。那他一定要對台灣的半導體產業要更了解。面對中國一直增加對台軍事威脅，包含軍艦頻繁的攻擊南繞台，美國聯邦眾議院軍事委員會在經過14點鐘的審議了後，通過2027財政年度國防授權法案，其中托付為台灣安全合作倡議提供相關10億美金的資金，協助台灣自我防衛。First time in 40 years, we've been presented with a budget that accounts for the true cost of American deterrence. This top line begins to reverse the damage caused by decades of underinvestment in our military. 國防授權法案因講是美國年度大法，最後44票對12票通過。除了軍備和金援，也有包含關切美台之間的通信韌性，要求美國國防部長2027年3月初進前，向國會提交相關報告，愛評估台灣境外相關通信系統在極端惡劣的戰場環境之下，是不是應有效支援美軍的實際行動需求。記者綜合報道。